Bonani，你们好。今天我们要学习面包的种类。面包，一星瓜，一星瓜。全麦面包，一星瓜，一星zundu。一星瓜，一星zundu。白面包，一星瓜，一星mhlophe。一星瓜，一星mhlophe。玉米面包，一星瓜sombila，一星瓜sombila。让我们再说一次，一星瓜，一星瓜，一星zundu，一星瓜，一星mhlophe，一星瓜sombila。我们的课结束了，请记住要点赞、订阅和分享。下节课见，再见。